哎，你好，你定做的这个就是防盗器啊，就是狗叫声的防盗器啊，我已经做好了。那里面我有把你录了五种那个狗叫声，就是5段就对了啊。那它5段就是会轮流播放啊，随机播放。那这个本来的那个红外线人体感应啊，是比较范围比较小，我帮你改这个比较大的啊，这个比较大，它的范围超过110度啊，就是可以侦测的范围哦，就是你只要在，就是它的范围就是从你可以这样子把它想象一个角度哈、哦，它可以超过将近180度啊。其实我刚刚试过，就是你只要稍微往这边靠近，它就会侦测到，然后距离大概5公尺。哦，都还可以侦测得到。那当然，随着你的电池就是越来越没电，那可能侦测的距离会越来越短。哦，那可是事实上我刚刚试哈，它大概3公尺到5公尺都还没问题哦。然后就是你只要有物品从这边，就是有体温的东西啊，人、狗、猫都一样，从这个白色这个前面走过去。哦，它的感应的那个灵敏度是这样子移动会感应比较灵敏，啊，你前后这样移动哦，会比较不灵敏。哦，它的这个是本来就是这个红外线人体感应的这个感测器的特色就是这样子，它就是这样子的移动方向会比较灵敏，所以你要侦测，你要把它装在猫行进的路线就装在这个猫会这样子经过哦，那这样子会感测比较灵敏啊，它的感测范围很宽啊，所以说几乎只要是从它前面，不管是哪一个角度经过，都会感应到。然后这边我有帮你做一个，就是可以插电的这个插孔啊，这个都已经没有作用了，这个按键跟这个切换开关都没有作用，因为这个是原本的那个迎宾铃这个开关我都帮你拿掉。那这边我会附一个变压器给你啦，它可以用变压器，也可以用电池，可是2种不能同时使用哦。你要插变压器的时候，你要把电池拿掉因为那个电池，一般电池你这样接电它会烧掉所以电池跟变压器不能同时使用那我附的变压器是5伏常常有人会拿到变压器就直接看到就插那个我在这边标示5伏，就是你不能拿不是5伏的变压器去插，那它会烧掉，里面 IC 会烧掉。这里有一个电池室放电池的地方，电池盒这个可以装电池我现在测试，我直接装电池。刚刚已经有我其实也有试过插电了其实它是同一条线路。那这个切换开，这个调音量的这样子你可以把它完全关掉，你会听到叮一声第一次刚开始使用这个红外线 PIR 这个红外线人体感应装置，它会热机大概10几秒只要热机完成之后，它就不需要热机就可以感应了。所以你刚开电的时候，它可能会等一下，等个10几秒左右这个可以完全关掉你长期不使用电池还是要拿掉，因为一般的电器产品都是这样子，长期不使用电池要拿掉然后因为它红外线人体感应它一直都要侦测，所以其实它是持续在耗电的，不然它不可能关掉我就不能侦测红外线人体感应，这个就不能侦测猫了对不对好，打开。这个这样就可以关掉声音这个感应蛮灵敏的。其实我现在坐在这边它其实也是会感应到，我稍微动一下它就感应到了你实际上你再放在你的车库那边，就是应该是可以感应得到了至少它的范围蛮大的就是大概是这样子，我就寄出去给你。